为什么现在很多人都认为没钱不要生孩子？我先讲一个我之前看到的新闻呢。这个新闻看得我毛骨悚然，就是一对住在不足10平米的房子的夫妻，生了8个孩子，而且这2个人都没有稳定收入，靠男的捡破烂打零工为生。记者问为什么要生这么多？男人回答多生几个，总有一个能出息，那样我们全家就会好起来了。你看见没有？没有任何鄙视的意思。有些人就是越穷越要生，根本就是把孩子当作改变命运的。夫妻根本不关心孩子的成长发育和是否能过得好。先不说这种家庭的孩子没有好的教育和家庭环境，完成逆袭的可能性微乎其微。就算有那么一个真的是百折不挠，拼尽全力出人头地了，面对这一大家的拖累，也活得艰辛痛苦，还要面对父母和兄弟姐妹的道德绑架。其实提出没钱不要生孩子的大多是这一类家境贫寒，或者说家庭普通又想努力上进的人们。只有他们才能切肤地体会到生来不公的辛酸和苦楚的，只有他们才能看到这个世界的恶意和黑暗。他们尽可能地努力过了，但是个人的力量实在太小。他们说穷人不要生孩子，潜台词是在呐喊我是真的不想被生到这个世界上来，生来就要受苦，生而为人就是我最大的罪过。反对没钱不要生孩子的大多都是家境尚可，或者说没有被真正的恶所暴击，所以不能完全体会这种苦。他们知道很苦，但是他们不知道究竟有多苦。很多人在向父母表达不想生孩子的想法的时候，父母都会极力的反驳说不生孩子我们养你干嘛？你说我不希望我的孩子的生命没有质量，父母说那没钱家的孩子不也养大了吗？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很可怕的是，并不在于贫穷富有，而是一些人的认知毫无底线，他们连最起码的对生命的敬畏都可以漠视。我的身边就有很多这样的人，他们认为无论贫穷富有，孩子是一定要生的，能拉扯大就行。就像一个一无所有的年轻人，连一个稳定的居所都是困难的，却依旧执着的要因为爱情迎娶这个女孩。父母这一辈大多数精神世界都是很荒芜的，他们承接着光宗耀祖传宗接代养老送终的血脉传承，他们又下放着光宗耀祖传宗接代养老送终的血脉传承。他们的生命意义逃不了香火这2个字，这是哪怕地里都不长粮食了，精神上依旧要坚守的事情。他们坚持到无视生命需要质量，无视人生需要快乐，哪怕一生身处苦痛，也要完成自己的使命。无论你以各种的论调来论证生孩子的必要性，我都希望你记住啊，生命需要质量，更需要尊重。我没有反对生孩子，没有不良价值观导向，我所表达的就是希望父母要努力给孩子创造好的成长条件，不要让孩子从小过得匮乏且自卑。认同的点个赞，关注我，我是思哥，无所不能的思哥。